在这场世界大战中，每个国家都无法置身事外，但每次扣下扳机的都是活生生的人。我们就是那些人。我们麻木不仁，我们天真无邪，我们是可敬的英雄，也是十恶不赦的罪犯。我们注定成为传奇，也注定在历史中消失。我们是天空中的骑士，沙漠中的鬼魂，泥土中打滚的鼠辈。这些是我们的故事。总有一天，战争将会结束。这场能结束所有战争的战争，终将分出胜负。枪炮都会生锈，绿草也会再次生长。那时，所有战争的痕迹将不复存在。这块土地将自己慢慢治愈，像所有其他的伤痛一样。那时我们早已入土长眠，但也许尚未被世人遗忘。只要历史记下了我们中1/1000的人，未来就会充满我们生平的事迹与故事，我们战斗的方式，我们生活的方式，还有我们死去的方式。等到一切尘埃落定，而我们赢得了胜利，他们将会记住我们。但直到那天来临前，我们会继续战斗，我们会直视死神，并且战斗至最后一刻。